这个花洒怎样拆洗？这个花洒怎样拆洗？首先啊，这个地方可以松掉，连接管松掉，拿出来，看它的出水量有多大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把它装回去，这也可以。还有这个地方也可以拆卸的，这个地方也可以拆卸，也可以拆卸的，这是拆卸。还有一个地方可以拆卸，这个地方也可以拆卸。也可以拆卸的，这段也可以拆卸。